不是住在那边，他们家是做这种音响灯光，然后对，所以其实他也蛮忙碌的。对。所以一个观念就是尤小姐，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讲那个王先生，先生老公，大概这两个他们就可以去讲这一些，尤其是尤小姐她的那些资料上具体到，而且她有画一张类似这样的地图，就是说泰康社区里面有哪些地方有什么景点，他们其实把它列过。这来如果说你要看到产业的话，产业刚刚是农业为主嘛，产业是公庙，公庙就是有公的，然后还有一些是什么我们所讲的所谓阴庙，还有那个人变成神的这一种。然后第二个是刚刚讲的第二个是民居，民居的话就是有那个古厝，古厝的代表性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学校那个好像是不知道叫什么林家古厝还是什么古厝。这里有林家古，但是它已经好像被拆了，因为我很久，因为那来之前它就被拆掉。对，另外一个是金，对，金银同体的金。第三个就是说我们会看到那个产业，产业的话如果说假设说以农产来讲好了，农产来讲那个就是有一个是种，蛮多人在种火龙果。这里好像家家户户都在种。然后那个我说那王先生他们家也种火龙果。对，火龙果。另外一个是经济作叫做红姜花。红姜花这个我就不知道了。红姜花、野姜花一般是白色红姜，就是我们像这样只有那个红色的。红姜你爱看的。是啊，有啊，红就快啦，蛮坏啦。那个插花用的。插花用对。这个也可以透过，也可以，这个是我们幼稚班校外教学的一个场域所以其实也可以透过尤小姐，她可以找到说去参观红姜花，因为这个红姜花的负责人他本身就是有在社区关怀据点当志工，所以我建议说有个地方如果要找到，可以先跟尤小姐联系，好，然后她社区关怀据点，如果她有空的话。我相信他应该蛮乐意跟我们这边做合作这样子。所以说如果泰康这边比较说什么农产品，因为比较特殊的话，火龙果，而且以前比赛还有送到得奖。真的。太高了，这得奖。因为我们看了都觉得，那他写火龙果，现在泰康那小朋友的没什么感觉，说本来这里就这样。有一些起码说他们小朋友参与的程度不高的时候，他们有感觉。他参与程度很高的话，那个不一样。是。啊，讲这都拢阿公阿妈在写，阿姨也免到场了，像我是有时候偶尔会跟那个家长跟他们买那个火龙果，而且是红色品种的，还不错吃。哇，红色的不会哦。这其他就是一些什么工厂什么之类的，工厂的话是有一家是做招牌。是，做那个就是说那个做那个什么，比如说什么广告，不是，他是做那个，比如说什么台南市15公里，什么泰康，我知道，右转5公里，路标那种，对，他有做那个。我那个其实说，就是说呢，我很少去跟这些打交道了，只是说我们知道说他学区内有这些那个产业这些东西这样。是。哇。因为我相信应该从庙开始。他那个尤小姐，我看一下手机里面有他的电话。哇，你看校长这么热忱，对遇到贵人了，这能量很强，校长能量很强。哇，赞。研究有人泰康村的社区的那个文物。种到重点这样。种到重点的。是农业区啊，按家种到重点的话，就你说这个会很有特色，就很难写哈。对。我那亲戚来做有机啊，泰康什么农场，有机农场。泰康有机农业专区，那个地方其实也可以去，但是就是说，那个周末是有卖东西啊？也没有，因为我以前来，我觉得刚刚人很清新啊。真的清新，因为像以前什么都有使用习惯。
啊，那种。资料啊。哦，那。地震。哎呀，谢谢。我调解地震局的中他也用要给你某一个执照。哦，就是。使用执照前你说要开3天没有。哦，就是那样。谢谢。哇，那校长泡茶高手。他们那边有相关的那个经营的负责人嘛，那个应该算是好像是农业局还是什么，还是应该是农业局派驻在那边的。是。他如果跟他约的话，也可以说获得一些资讯。我那校长也是泡茶高手。啊，谢谢校长的帮忙。